9月14日，叶童、郑融、张慧雅一起出席关爱老人的公益活动。这几日最受关注的消息莫过于王菲、李亚鹏离婚。与两人并不太熟的叶童直言，感情事外人很难评价，只希望以小孩为重。我跟他们不熟，所以其实两夫妇的事情真的是外人是很难去评价的。只希望他们能够在一个很和平的方法之下去做这件事，一定要以小孩为重吧。和丈夫已携手走过25年的叶童，也自曝有一套自己经营婚姻的策略。我跟我老公呢，我想，因为我喜欢去尝试新的东西，我对很多新的事物还是很有好奇感，然后我也很愿意去尝试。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